大家好啊，欢迎收听。今天呢，咱们来聊点有意思的。主要是我，就扮演毛笔刀哈，最近写了篇文章，然后呢，发现文章底下评论区特别热闹，所以呢，就想借这个机会，把文章内容和大家的讨论结合起来，回顾一下，也思考一下，算个小小的复盘吧。我看了你发我的材料，确实，这篇文章带着挺强的个人色彩，回忆呀、观察呀什么的。然后底下那些评论，哇，真的是五花八门，信息量也很大。我感觉贯穿始终的，好像是一个变化的主题，是吧？比如技术怎么变了，市场怎么变了，甚至咱们看问题的角度好像也在变。对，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咱们今天呢，就想从这些个人分享和讨论里面挖一挖，看看能不能提炼出点什么，值得咱们听众朋友们也琢磨琢磨的东西。好啊，那打算怎么展开呢？咱们大概分几块吧。先聊聊过去的一些经历，比如我上学时候捣鼓 MP3，挺有意思的。还有那个时候各地生活费差异巨大，这个评论区反响特别强烈。然后呢，重点聊聊现在的市场观察，特别是房地产。我用了个词儿叫反了，这个变化可能挺颠覆认知的。最后呢，再挑几个评论区里大家问的比较多的问题，做个简单的回应。目标嘛，就是一起从这些零零散散的信息里找点启发。明白，挺好的。从过去到现在，从个人到市场，再到互动。那行，我们就从今昔对比开始。你那个 MP3的故事好像不只是怀旧那么简单。是的，我写的是2000年那会儿的事儿。现在听歌多容易呀，手机点2下就行了。但你想一想，那个时候要把歌弄到 MP3里头，那绝对是个技术活儿。怎么说？首先是上网，那时候还是拨号呢，嘟嘟嘟半天，网速慢的要死，找歌就费劲。评论里有朋友说，下一首歌可能半小时，真的不夸张。而且网速还不稳定，经常下着下着就断了，断了就得重来。你想想多崩溃。确实，体验感肯定跟现在没法比。那会儿得有特殊的办法吧？是断点去传，这个太重要了，断了能接着下。找到歌下来，有时候格式还不行，比如是 WMA 或者别的，你得自己转成 MP3 格式。评论区有人说，当年买的 MP3 才64兆，为了多存几首，还得去找那种压缩过的 WMA。我当时买了128兆的，感觉已经相当可以了。听起来就一个字儿，折腾。可不是嘛，各种折腾。但有意思的是什么呢？当时长辈看我弄这些，就觉得是小孩子瞎玩，浪费时间，玩物丧志嘛。那个年代的长辈可能普遍这么想。但现在回过头来看啊，当年为了听那么几首歌，自己去摸索怎么找资源，怎么用下载工具，怎么转换格式，这些过程其实在不知不觉中就培养了最早那批网民的信息检索能力、解决问题的能力。这些在当时看起来没啥用的玩儿，反倒成了后来适应互联网时代甚至更复杂世界的一种宝贵的早期技能。我还记得我存进去的第一首歌是 M2M 的 Pretty Boy， 评论区好多人说这个暴露年纪，哈哈，但当年真是只闻其声，很少见其人。为什么？因为看 MV 太难了呀，那时候在线看视频几乎不可能，下载也慢，而且很多还是 Flash 格式，现在都淘汰了。这里面确实有个挺有意思的观察点，就是说，早期接触新技术，哪怕看着像是在玩，也可能在无形中培养了很关键的能力，比如适应性和解决问题的技巧。对，这跟你后面提到的父母对孩子的兴趣要保持开放性，其实是一个道理。评论区不是也有人提到抖音、B 站这些吗？是的，有读者就问，怎么判断孩子的兴趣是玩还是真有潜力？怎么保持开放？我的想法是，你得区分他是纯粹被动的刷接受信息呢，还是说他开始主动去分析、模仿，甚至自己尝试去创造点什么？如果是后者，那可能里面就藏着未来的某种可能性。观察点不一样。就像评论区有人说的，当年爸妈一咬牙给买的那个 MP3，现在觉得真值。在那个物质还不太丰富的年代，这种投入带来的精神满足，还有附带的技能提升，它的长期价值可能远远超过了当时那个价格本身。这个值的感受
很有代表性。这也让人想到你提到的另一个精细对比，就是生活费。这个话题好像也引起了很多共鸣。太强烈了。我写的是我当时在杭州，一个月700块。我们班男生呢，普遍是700到1000，但是我印象很深，江浙沪本地的女同学不少都是1000块起步的。可评论区一出来，哇，那个差异更大了。好多朋友说，当年一个月就200-300块钱200-300，哇！对，地域差异还有家庭背景的差异真的是非常非常显著。我太太她当时在北京上学，一个月才500，后来是靠自己去做家教，才慢慢改善了生活。这些数字现在看起来可能不多，但背后是那个时代真实的经济状况和社会印记啊。从找歌厅的各种折腾，到你太太找家教改善生活，再到你后来好像是在论坛写东西，被编辑看中，开始有了稿费收入。哎，对，当时就是在游戏论坛、体育论坛写点评论什么的，写着写着就有媒体编辑来约稿了，一篇稿子给300-400块钱，在当时对我来说，那可是一大笔钱呢，生活立刻就轻松很多。所以你看，不管是找资源、找机会，还是后来通过写作获得认可，好像都指向一点，就是主动去探索、去尝试、去表达，这个过程本身很重要。没错，千万别怕在人多的地方抛头露面，或者说展示自己吧。机会往往就藏在这些互动和表达里面。我老是想起一句话说，30年后我们现在看到的一半工作岗位，可能都还没出现呢。这个说法流传很广。这就再次提醒我们，不管是教育下一代，还是我们自己，都得保持一个开放的心态，不断学习和适应变化。是的，这种个人层面的适应能力，在面对宏观大变化的时候，就更显得关键了。这也很自然的就过渡到了你文章里讨论的那个重头戏——房地产市场。你用了“反了这个词儿。对，这个词可能有点标题党，但我觉得形容那个状态，还挺贴切的，因为反差太大了。我本人是经历过北京楼市那个所谓的黄金10年的，那时候什么样？绝对的卖房市场。你想买房，行，所有税费、中介费，买家您全包了。看房，对不起，排队，想交定金，那得靠抢，稍微犹豫一下，房子可能就没了。卖家那姿态相当高。这个很多人都有印象。那你观察到的反转，具体信号是什么？不只是价格跌了吧？价格跌是一方面，但更本质的，或者说更让我觉得仿了的信号是，北京那个房地产中介协会居然发了个文件，文件里要求中介们禁止恶意压价，不得皮歪房主。行业协会出来这么说。对呀，你想想看，得是市场的天平倾斜到什么地步了，才需要行业协会出来去劝说中介，你们悠着点，别太过分打压卖家了。这在我看来简直就是市场地位的根本性颠覆，是倒反天罡啊！评论区有人说协会没啥权利，可能确实执行力有限，但这不重要，重要的是这个姿态本身，它释放的信号。讯号意义大于实际约束力，它反映的是买卖双方的心态和力量对比，确实发生了历史性的转变。是的，这个信号比单纯看价格波动更能说明问题。我自己就有个现成的例子，我2016年卖过一套北京的房子，最近我手痒去查了查同小区同户型的房源，你猜怎么着？怎么样？有是挂牌价，注意啊，还只是挂牌价，就已经比我当年那个成交价还要低个5到10% 了。哇，这确实。所以就印证了我在文章和评论区反复说的一个判断，房子的属性可能真的变了。你提出了一个分界线，好像是2021年，说之前是投资品，之后更像消费品。这个划分的逻辑是什么？评论区好像也有讨论这个。对，核心逻辑其实很简单，就是算笔账。你想想，你现在买房背的房贷利率很多可能还在4% 以上，对吧？差不多。但你把这房子租出去，能拿到的租金回报率有多少？在北京、上海这种地方，可能也就1到2%。那你算算，利率成为远高于租金收益，你持有这个房子纯粹从现金流角度看，每年不就在亏钱吗？这就意味着房子那种金融性或者说投资性大大减弱了，那剩下的不就主要是居住这个消费属性了吗？
这个标准很清晰，就是持有成本和现金流收益的比较。当持有变成一种持续的、可见的现金流损失时，它的投资吸引力就自然下降了。对，这就不单单是一个资产价格会不会涨的问题了，而是资产本身的性质在大家心里的认识发生了转变。如果把这个放到你说的那个历史级别的岔路口这个大背景下看，选错方向的代价就可能很大。是的，过去10几年，买房似乎是很多人的信仰，但在这种大的转折点上，如果认知没跟上，还按照老经验、老办法来决策，那可能真的会付出很高的代价，可能意味着过去好几年的奋斗成果都要被打个折扣。这种宏观层面的反转，对每个人的财富观、未来规划都提出了挺大的挑战。挑战确实不小。聊完了宏观的市场反转，我们再看看更具体的。你那个评论区互动挺有意思的，很多读者提了很实际的问题，这些问答本身也很有价值。对，跟大家交流特别好，能碰撞出很多东西。比如有人问那个股票做 T 的事儿。做 T 就是在上涨过程中反复买卖，想多赚点差价那个。对，就是这个意思。想法是好的，想通过操作锦上添花。但我的建议比较直接，我跟他说，对绝大多数人来讲，你越想通过做 T 赚更多，最后的结果很可能是赚得更少，甚至还不如老老实实拿着不动。为什么？因为难度太高了。当然，我承认有极少数，真的是极少数，交易天赋特别好的人能做好。所以我的建议是，你可以去试试，没问题。但是试几次，如果发现不行，总是做反，或者赚的还不够手续费的，那就要赶紧停下来。必须得认识到自己可能就不是那块料。这事儿天赋占比真的很大，一开始不行，大概率10年后还是不行，别跟自己较劲儿。这个建议很实在，重点是强调自我认识和风险控制，而不是给个万能的方法，是让你先判断自己适不适合。对，还有一个问题是关于股指期货的 IC 滚仓。有读者问，如果我保证金足够多，是不是可以一直把那个空单滚下去，直到最后盈利为止？这个稍微专业一点。听起来是衍生品策略。能简单说说核心风险吗？我解释了一下，这种策略能成立，主要是建立在一个长期现象上，就是过去很多年 IC 也就是中证500股指期货，相对于现货指数，长期是贴水的，就是期货比现货便宜。这个策略最大的风险点就在于，万一市场结构变了， IC 从贴水变成升水了，也就是期货比现货贵了，那你这个策略的基础就没了，可能会亏大钱。那这个风险发生的概率高吗？这就是关键了。我也跟他说了，虽然理论上存在这个风险，但是你看过去10年的历史数据， IC 处于升水状态的日子是极其罕见的，概率非常非常低。所以呢，结论就是知道有这个风险是必要的，但没必要为这种极小概率的事情天天在那儿杞人忧天、过度焦虑。明白，这个回答挺平衡的，既指出了理论风险，又用历史数据给了一个概率上的判断，帮助大家在风险认知和实际操作中找个度。对，除了这些投资的，还有一些生活类的问答，比如有人问国庆假期来北京玩，怎么能避开人山人海？哈哈，这个很实用。我当时就怀了个小建议，我说，比如你想去的景点下午6点关门，正常需要逛1个半小时，那你可以试试下午4点半再进场，那时候大部分可能已经出来了，或者快出来了，人会少很多。错峰入场。对，当然这只是个小技巧，治标不治本。最理想的还是尽量错峰出行，别赶在最高峰那几天。然后呢，最好是自由行，节奏放慢一点，别搞那种特种兵式打卡，多花点时间去感受城市本身的细节和味道。这些建议，不管是投资的还是生活的，都特别地接气。他们让你文章里的那些观察和思考落到了具体的可操作的层面，也让整个交流显得更有温度了。是啊，互动本身就是学习嘛。好了，咱们今天这个聊的跨度还挺大的，
从最早的 MP3、大学生活费那些有点怀旧的今昔对比，聊到了房地产市场这个非常现实的，甚至有点颠覆性的反转。最后呢，还看了看评论区里大家关心的一些具体问题。确实，内容挺丰富的，而且线索很清晰，就是变化这条线。从早期怎么适用技术变化，培养了底层能力，到中期怎么去判断市场周期的大拐点，再到具体投资和生活策略上怎么去调整应对，感觉都是围绕着怎么认知变化、适应变化来的。So what does this all mean？哈哈，借用一句英文，说到底啊，可能就是得一直保持学习状态，保持对周围变化的敏感度吧，然后不断调整自己的认知框架。世界一直在变，咱们不能拿着旧地图找新大陆嘛。哦，对了，我还在评论区发起了一个小活动，想听听大家对今年国庆档电影的看法，准备参考参考，后面写个影评定好。这也是保持观察和互动的一种方式。如果要给咱们今天的探讨做个小结的话，我个人觉得最重要的可能就是在现在这样一个变化越来越快的时代，不管是通过看、通过听、通过交流，还是通过自己的亲身经历，持续的学习，保持足够的灵活性，并且拥抱多元的视角，这个太重要了。就像咱们今天从你的文章和那么多读者的评论里看到各种不同的信息和思考角度一样，最后我也想把一个问题留给咱们的听众朋友们去思考。在你自己的生活、工作或者观察范围之内，你最近有没有注意到哪些正在发生的重要的，甚至是有点颠覆性的变化或者反转呢？这个问题好，确实值得每个人都结合自己的情况琢磨琢磨。好了，那我们今天的深入探讨就先到这儿吧，希望对大家能有点启发。感谢收听，咱们下次再聊。下次再见。